针对这个蝴蝶生态做这个说哈今天呢把它定位在就是蝴蝶方面发生一些有趣的一些事情这样，或者有些蝴蝶生态很有趣那让大家就欣赏蝴蝶的美跟它的趣味不是重点不在说解说蝴蝶生态怎么在变化，当然这当中还是会有但是我们重点不是在这个地方这是我的一个简介其实我不是念生物，我是念畜牧养牛养猪最后变成在养蝴蝶我是在最后退休前3年半才到台东农工，回到我的本行畜牧科了。以前当然国中也教生物，所以跟这个蝴蝶是有关系。因为在台东，在40年前，这边的蝴蝶资源非常的丰富小时候的印象那这边又看到那么多的蝴蝶，所以在生物课程里面就有加入这个东西所以在40年前我来到台东那么就跟蝴蝶结下这个不解之缘一直到今天那我在台东农工畜牧科校长知道他想要办一个网室所以呢就是很好玩这边是猪舍，这边是鸡舍，然后中间就一栋是蝴蝶网室所以小朋友来参观会看那个猪啦、牛啦、鸡啦，顺便还可以看看蝴蝶这样。那我是2000年退休的那在03年有创立一个协会龙田蝴蝶保育协会那其实我们这个协会呢是用蝴蝶做切入点，主要还是在做那个社区营造主要力量在做社区营造所以大概比较少带大家出去做蝴蝶的这个导览，不像鸟会一天到晚都是出去赏鸟调查我们这方面做的比较少那最近2、3年我们就要在着力点是在鹿野区域场一个整修这个其实是很久以前拍的以前上过的人可能都看过，不过今天可能看到一些新面孔我们没看过就是说我们台东最特殊的一个蝴蝶叫做云纹粉蝶。那么它怎么说最特殊？因为它有第一个特点，它是会排队飞行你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里面，1只、2只、3只、4只、5只这样，它会排成一列那么现在比较少现在能够看到10几只排队就很高兴在民国50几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几十只非常丰富。到民国71年在前一年我这个在调风的活动前年，我到这个利嘉溪淡南溪淡南发电厂那个地方，那个时候那个溪里面叫一堆一堆的云纹粉蝶每一堆都是上千只以上等到我有摄影机我来拍的时候看到300只就很多了500只就很多了那我们来看看它怎么来列队飞行这是在资本深娱乐区那个资本溪所拍到的那它有一个习性，会从上游往下游飞有一对家族20几只全世界只有这种蝴蝶会有这种现象也许你会看到几只蝴蝶也会像在排队，其实它们只是追逐而已。那像这样子是很规律性的，一直都一对一对都会下来那么那一次特别的多，那上面就很多新闻记者、电视记者载他们过去拍那载到一半以后就发现因为很多记者在干扰，所以他们就开始往下飞，所以就停在那个地方拍了半个小时，这样不断的飞下来
所以它的数量是非常的多。我故意镜头不关掉，这是连续性，啊。这个是它最大一个景观啊。那么这个全世界只有它有啊，其他的都没有。那这个景观也只有台东才有啊。以前梅雕溪从我们的这个大武溪一直到花莲的阿梅溪都有，但是现在呢，大部分就是只剩下资本溪金轮溪也有一些大南溪、地下溪大概剩下是，其他的都很少那这个本身蝴蝶并没有什么太大的说非常的漂亮怎么样就白白的上面有些黑斑而已这是公的，这个母的。通常母蝶它的黑斑会比较发达一点，大部分都是这样它为什么叫云纹？你看它这个斑很像天上的云彩所以我们把这叫云纹它分布了，其实全国都有但是呢，没有像台东这个溪里面这么多其实平常看不太见平常我们看到云纹不容易，尤其在平地几乎看不到它都是在山里面比较多，所以说带一点神秘的色彩它每一年在这个清明节的前后，大概这个地方每一年会有变化随着天气不同的变化，它会有一次的大发生。那这个时间呢不太好掌握我曾经跟那个森林乐区这个森林乐区想说我们来办一个那个云纹粉蝶季，可是很困难，因为那个出来的时间很短，有时候3两天就是1个礼拜，所以你要办活动根本就来不及那它的数量是非常多那吃的东西是胶粒柄铁色或者是铁色这个园艺植物现在在这个什么海滨公园种很多铁色，所以有时候上面也会有很多的云纹粉蝶的幼虫还有它这个蝴蝶在那个地方。它的卵有群聚性就是说它的卵很多颗会就是一次蝴蝶在那个叶片它会生几十颗甚至于上百颗的卵在上面这个叫卵在群聚性好，它孵化出来是幼虫。你看这个每一个印都是1颗卵所以这边就已经有多少那孵出来这个很特别卵如果有群聚性，这个幼虫也会有群聚性。它孵出来不会说散开，也是大家密密麻麻挤在一起一般到了40、50以后才会渐渐的散开那它只吃嫩叶，不吃老叶我是怎么发现的？因为那个时候我都要到那个资本森林园区的山上去采叶子给它吃，可是我还要上课所以有时候就没有时间去采，我就丢就是老叶给它吃，结果它就饿死掉。那它还有一个特性它幼虫会盖这个粪便，会把粪便背在这个背上那我拍到这个比较少，有着很多那不只是它，有一些粉蝶的幼虫都有这个习性，有一点伪装这个是它的中龄幼虫，这是它的卵。那么这个其实我不晓得大家看很多人就看到蝴蝶很漂亮，可是讲到虫就好可怕事实上我觉得除了蝴蝶很漂亮以外，其实它的卵也是非常漂亮，甚至有觉得它的卵，甚至于它的幼虫，我都觉得很漂亮但是因为很多人从小就是受到母亲的影响所以对这个幼虫都很可怕。所以去我们做蝴蝶生态导览，我们做一个节目，要请大家摸摸蝴蝶的巢或者甚至把它抓起来，在你的手上，让它在手上爬然后我讲到这句话，很多人就露出那个可怕的表情，就是说它这个幼虫会有一个恐惧事实上那个幼虫不会伤害除非你拿来吃了它才有毒，其他都不会
所以你可以跟他玩没有关系哈，只是不要太大力啊。那么1年1度大发生，所以你在溪里面就看到一堆一堆啊。那么人经过，它就会飞起来。那其实呢，你跟他玩都没关系，就跑过去让它整个飞起来。啊，我就这么想，自己跑过去，然后用摄影机拍，它整个好像火花一样飞起来。那你说，哎，这样你会干扰它？其实还好，因为这边几乎全部都是东的，99.9%以上，几乎没有母的会来在溪里面吸水。然后它吸水以后受到干扰，它就是飞起来，然后还是回去吸水，要不然就是在树上停下。啊，所以呢，它其实连任务都完成啊，而交配都留在山里面。好，我们来看看它大发生的一个情况啊。看，密密麻麻一堆，那么到这边一堆，那边一堆，啊，都在吸水，它就拼命的吸水，夏天的时候就不断的吸水，啊，那吸为你可以看到前面不断吸水，然后屁股不断的滴水，可能还用喷的啊。它如果受到干扰，它就有这个现象会飞起来。然后就会再飞回来啊。所以没有什么影响啊，干扰到它飞起来啊，跟干扰消失，它又回到溪里面去吸水，所以这个东西呢，你就尽情跟它玩，其实都没有关系啊。那它的数量非常的多。好，你看到吊桥吊没看到？哦，那个数量都是好几千、好几万只以上啊，整条溪里面。这两个人走过去，还觉得莫名其妙，为什么旁边都是湖底？好，这个就是这个大发生的这个景观啊，整个溪里面东一堆西一堆，都是这样的景观。所以在那个时候我比较有时间，常常去看的时候，每一年大概报纸跟电视都会播一次，我看出来了，我就通知他们，他们就来拍，然后第二天的新闻就出来那这边就有一个故事就是说。大武溪本来晕的蝴蝶非常的多，可是后来消失了。这个我是去访问那个木生昆虫馆的那个馆长于清君先生，他告诉我，他说以前他们就在那边抓很多的蝴蝶，可是后来呢，刘以举那个造林计划，推广什么种那个麻六甲河畔，所以他们就把大武溪畔的这些树都砍掉。然后改种麻六甲河畔，它树是全面砍，所以连那个它吃的胶粒饼也被砍掉了，所以整个林相就发生改变，由那个杂木林就变成了一个这个麻六甲的一个树林。结果这个大武溪整个蝴蝶生态也改变，原来溪里面就像刚才看到的晕润粉蝶一堆在那边吸水，在那边吸，可是做了这个动作以后。变成水，变成台湾黄蝶的世界因为台湾黄蝶
这本来是这云母粉蝶的世界，就变成台湾黄蝶的世界。台湾黄蝶也很喜欢溪水，所以呢，种了很多的马六甲河湾，结果呢，它就培育出很大量的台湾黄蝶。所以整个河体的景观，由云母粉蝶的景观变成了什么？台湾黄蝶。所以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对一个植物相的改变，就造成了一个这个动物相产生了很大的变化，整个生态其实都变。那它们呢，很喜欢溪水，都在这个潮湿的墙壁啊、潮湿的地上来吸水啊，碰到了这个干扰，它就飞起来，就是这样但是时间很短，有时候3-5天，多的时候1个礼拜、1个多礼拜，不会很多。它会慢慢增加，然后增加大量，然后再慢慢减少。那大量的时间大概只有3-5天到一个星期的时间。那这个云母粉蝶，因为量可以很多，所以很多人就会去抓来卖。它这个因为量多，所以是比较便宜的但是以前其实是很贵就是说我去访问这个不是，我去访问资本的以前人开一个店叫做蝴蝶标本店，刘嘉义先生，他以前也是在这个抓蝴蝶来卖。那埔里镇是我们台湾的蝴蝶集散中心，全国的蝴蝶抓都送到埔里去加工外销。那个时候赚取的都是外汇。那个于清厅后来就很感叹，因为后来都被人家骂，可是他说以前那个什么司管区什么司令还颁给奖状给他，有功国家，赚取外汇那么他中间曾经发生一个那个故事，就是他以前还没到东部来。那以前呢，他们在收购的时候，那个云母粉蝶很少。那日本人跟他说订购说他要买云母粉蝶，那他不知道说东部有那么多，他想说反正你抓不到，所以他就开出很贵的价钱，一只不晓得买1块还是2块。因为那个时候很早，那个时候一只蝴蝶都是1毛钱而已，他用10倍、20倍的价钱要收购。结果呢，在住在富里花莲富里的有一个蝴蝶人他就到溪里面去抓。我们这边你刚才看那么多，2半地，你知道？我想我报喜他一只1块钱、2块钱哇，这个赚死了，就背了一布袋要去卖给那个于清厅。于清厅看到就傻眼，开玩笑，我怎么可能买那么多？跟日本订也是订几只而已嘛。他是想说，没有那么多可以抓，所以他就把价钱提高，那这样人家一定会抓给他。结果后来于清厅不跟他买，后来是跟他我说，后来于清厅只肯跟他买1-2把只。他不可能全部都跟他买，规部对我这里面。那后来2个人就吵架，所以那个刘嘉义告诉我就说，为了这个事情大家都变成了蝴蝶界的一个笑话不了解不知道说东部有那么多的云母那他们怎么抓这个蝴蝶不晓得你们听过没有他们以前抓都是这样，到溪里面去就挖一个浅浅的洞，然后撒一包尿在上面，然后一直挖上去然后就这个云母蝶就开始聚集，那每个洞里面都聚集几百只，所以它一往下去就几百只，一往下就几百只，那就这样拿去卖那这个云母粉蝶刚才讲它是在山里面，很少下来，所以呢它不太怕冷。我常常到山里面去，然后呢走，涉溪，我的裤子我的鞋子湿了，我一坐下来，云母粉蝶就在我的裤子上面吸水。
我开着吉普车在产业道上啊，哎，那个云吻粉蝶列队在飞的时候，本来在那边飞，可是他看到我吉普车过来，还特地拐过来，然后呢，从我的旁边飞过去，有时候甚至于从我的挡风玻璃10节上去，所以他是好奇心很重的，他不太怕，我都笑他哈，不知道人的可怕，因为他跟人接触的机会太少。平地的蝴蝶看到人，就赶快跑。但是他呢，大概跟人接触的比较少，所以他不太怕。好，下面我介绍这个保育的黄山凤啊。然后台湾有400多种的蝴蝶，其中呢有5种列入保育列中。啊，我拍到4种。只有1种没有拍到，大指甲底还没有拍到，其他4种我都有拍到啊。那黄山凤蝶是我们龙田的特产啊，全台湾就有龙田最多啊。这是公的，这是母的啊。好，那么这个黄山凤蝶啊，它求偶呢其实是蛮激烈的，你可以看它这个求偶。很凶的，有一只母蝶看到吗？这一只是母蝶啊。那母蝶被这个公蝶一直追，可是它又不想跟它交配的时候，它就会摆出这个姿势，啊，2个翅膀摆平，甚至于它是向下压，啊，有的还会把屁股翘高高，啊，但是你不要误会，它并不是要欢迎交配。因为蝴蝶呢，如果把翅膀翘高高，那是没有办法交配的姿势。所以你看到蝴蝶摆出这个姿势，就代表它拒绝交配。啊，因为母蝶它一生当中只要交配个3、5次就可以了。其实它只要交配1次，得到的精液量就足够它的卵来这个受精了。但是通常它不会只交配1次，会交配个几次。为什么？它收集不同的来源的精液，啊，那这样的话呢，它的后代啊，同一个母亲产生的卵，但是有不同的父亲，就是把它亲缘关系稍微拉开一下，啊，这样避免近亲交配，啊，影响它们的生存，啊。但是公的呢，可以交配很多次啊，然后公的很多，大家都想要跟它交配，所以你在野外看到。公的追母的追得很凶，可是母的呢，大部分都不会跟它交配。所以公的其实很聪明，公的都利用什么？都利用那个母的刚刚羽化的时候，这个母的哈，从蛹壳里面一爬出来，马上可以交配。刚爬出来，啊，它的翅膀是湿软的，所以它根本没有抵抗能力。所以他也跟选说啊，好了，帅哥，我跟你交配。那你这个丑跟你交配不行，谁来他就乖乖跟谁交配啊。那这个因为在外面怎么追哈，那个母的几乎都不理他，要交配机会很少，所以他们都会每天早上都会去巡逻，那有的地方他们会去巡逻，啊，谁找到这个机会就可以跟他交配。